基隆老大公庙开龛门，也就是俗称开鬼门的那一刹那，全场记录的摄影机和照相机拍个不停。今年国历八月四号，农历七月初一，老大公庙举行开龛门祭拜仪式。基隆中原祭迈入第170年，由张廖简信中青会轮值主谱，基隆市副市长邱佩麟以及基隆市议会议长童子伟陪祭。在祭祀仪式后，老大公庙主委奉上开门钥匙，由主谱的张廖简信中青会主委，也是前市长张通龙写下开龛门的时辰和姓名，紧接着就进行重要开龛门仪式，迎接老大公好兄弟到阳间接受供奉，也宣告长达一个月的基隆中原祭活动正式展开。因为你们，所以才可以让基隆在台湾变成这么有名。今天看到昨天的开灯夜到今天的开开门，都可以看到每一个参与者的慎重跟尊重。我觉得对一件事情的虔诚是最重要的。刚才我在事前是一座海洋城市，四百年来许多国家造访，不同族群移民，这里的人们来到台湾的第一站就是我们基隆。基隆的先人们面对外国发起的战争和族群矛盾起的械斗，在这块土地上有着未知的命运还有苦难，这是我们过去的历史。这些逝去的先人就是老大公。我们怀着敬意还有感恩，希望借由百年传承的科仪祭典与过去的历史和解。农历七月，我们好好款待过去逝去的先人，也感谢这次中原主谱的张廖简中青会。张廖简中青会跟婆家江家姐安好。基隆中原祭也是国家重要的民俗祭典活动，重头戏放水灯游行活动将在国历八月十七号晚上7点举行，当天晚上11点在八斗子望海巷释放水灯头。记者吴俊松，基隆报道。